第一堂课，2013高康杯。2014-0121嘻哈的童子军爱喝冰奶茶。Thank you.
0827白雪公主的奇幻旅程，校内迎新。2014-0928小小兵宣布寻宝成功。2014-1220消失的吸血鬼在冰地里复活。2015-2月11-12-13爱斯基摩人乘风破浪到冰岛举办嘉年华。最后一堂课，2015-0419 Before University。